车啥问题啊？空调出热风。空调出热风。对。一边出啊还是都出啊？上边小一会儿出热风，脚底下出热风。鼓风机里头翻板电机坏了，大哥。对，你上次跟我说了，就说翻板电机坏了。对对对对。咱让他们拆啊。拆仪表台的啊，那不能拆，他们一修准坏，没好。其他车开着没啥问题是吧？在这边讲的发题啊，发题以后大力鼓第一次没装好，下边哈哈响。我从网上给他搜了一个办法，让他调整大力鼓，调整位置，80度。调整位置以后声音没有了，但是现在一加油门，在那个脚底下这里有砝码，我估计他那个传动轴都没上好，他卸的时候根本就没达标。就卸的时候要打标记的。对，因为他这个传动轴，我这次我感觉他又没上好，又是位置错开。大力鼓必须按角度，他找不着毛病了，最后哈哈响。我说你上网上搜搜，我说你看看，你调整一下位置。您这回是把这修好了啊？对啊，他实在没着治了。3个方面全下脚底下全这以后，那边那个小出风口，还有吹玻璃那块，还有脚底下都出是热风，咱中间是都全部是凉风，中间凉，上下是热啊。这边没事，就那边。鼓风机翻板那个塑料的卡住了，打不开了，关不住了，就这样的，都是一个通病问题。没有，这俩出风本身也不一样，你自己上副驾驶你摸一下，这也不一样，你摸一下，这俩温度是不一样的。这温度有点高，是吧？是吧？对，本身这也不一样。这边也不是很凉。对。这上面热的，脚底下是热的，不能打的太热了，烫手。乘客侧看水阀也有问题。对，乘客侧水阀就过不来了，有问题啊。你能听懂我俩刚才说啥故障现象吗？是中间出冷风，上边下边出热风，什么原因？里头的翻板电机有问题。第二个说是那个拆过变压箱，然后变压大力鼓它有角度的，角度拧的不对的话，它会出现哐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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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光芒有技术文件要把角度调对了，调180度，知道吗？现在好了，但是现在车又倒。看一下故障码，然后检查暖风水阀，然后看鼓风箱里头那个翻板电机啊。有共振吗？有点，咱们查一下。原来没有共振，就是他给我那个第2次装车了以后，第1次装了以后没有共振，第2次调整完以后，对，他应该是没上到那个原用的最好。这个分角度，这还不好弄，还得一个一个，它不是一个一个撕，对，一个一个倒。对啊，对那个位置。说这个修车不专业就不能让他修，修好哪里这坏。他安装是有要求的。对，他根本就不懂。这个你这抖音发的挺好啊。挺好啊，这边大部分这个车主好多车主都能刷着。你来了都不一样吗？抖音也是，谁来了电脑检测一下试圈车，问诊一下，来了都得这样弄。你不试不弄，你看你只是反应空调，我也得跑一圈。你不试不体验，你就跟你看患者一样，你不了解这个东西，不了解他的病情。对，你得了解一下。路试修车那肯定会出问题。Later， 一个问题是上边下边出热风，中间出冷风。第二个问题不是左边和右边出的风不一样吗？现在方案是咱把暖风水阀换掉，然后那个暖风水阀换掉，水道清理一下。仪表台那我先不搭了，然后我用电脑硬学习，就硬让它动。翻板上用卡过去了，我不是都相当于第一省事也省钱嘛，第二交车不是也快了嘛。然后我说一下暖风水阀必须要有原厂的，不能那啥。仪表台我主要考虑2个原因，第一个你动完了都怕它，第一是不是它有异响，对吧？第二呢它工程量太大，第三呢费用太高，还是说能修的不换嘛，这个逻辑对吧？行，好的。好了啊，再见，拜拜啊！知道什么叫能修不换了吗？长安是不是写着了是吧？是。原厂正品是不是原厂正品的？必须原厂正品的。对。能修不换刚才讲了吧？打仪表台那家受得了啊？打七系想想，就最起码这个方案给他省了得有3000多块钱吧，3、4千块钱，可以吧？可以。